大家好，我是杨。打呼噜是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一种情况，一般男性发生率高于女性，尤其是肥胖的人打呼噜的情况更是常见。因为肥胖的人身体的脂肪比较多，会压迫呼吸道，导致睡觉的时候呼吸不畅而出现打呼噜。这都是一种普遍存在的睡眠现象，是在睡觉的时候与呼吸受阻、舌与软腭颤动而产生了粗重的声音。还有的是因为枕头的高低不合适，我是杨，咱们下期见。